Hello， 各位朋友们，这一期是爬鹰训练法的番外篇。我本以为呢，更新完了三集爬鹰训练的练习以后呢，你们就可以从菜鸡变成大神，人人都会爬鹰。我甚至天真的期待着你们的评论是这样子的：陈天老师，我终于学会爬鹰了，我好开心啊，我好感动啊，谢谢你。哇，星铁老师啊，自从我学会了这个爬音以后啊，都没人敢叫我菜鸡啦。这个是我特登的孝敬你的，这个很好喝，是我们家的特产啊。结果呢，我错了，我真的错了，我太看得起你们了。你们自己看一下你们的评论是怎么样的。我的吉他只有22品，点不了弦。我是芬达的吉他，它只有21品，也点不了弦，所以就弹不到点弦的那个音符。我的天哪，这个是问题吗？吉他没有24品就不能弹这个爬音练习吗？所以这一期我就要用一把21品的吉他来演示给你们看一下，我是怎么样来弹这个爬音的。喂，那个特效师，给我这里做个特效，把我这个24品的吉他 P 成是21品的啊，快点。P 不了啊。为什么 P 不了啊？能 P 你来 P 咯。如果今天 P 不了的话，你以后都不用来上班了啊。在第一集的爬音训练的时候已经讲过这个问题了。那么 Am7 这个和弦的构成音是什么？ ACEG La Do Mi So， 对吧？但最后一个指法呢，有一个点弦，要点一弦24品这个 E， 对不对？那你的吉他是不是没有24品？那怎么办？那怎么办？不点不就可以了吗？为什么一定要点呢？我们要变通啊，对不对？直接倒回来就可以了吗？你看这样直接倒回来的演奏是不是跟之前上面演奏那些指法是一个套路？构成音是不是还是一样是 ACEG La Do Mi So？ 所以菜鸡们划重点了，只要是 ACEG 这几个音的组合，我们都可以简单粗暴的理解为这就是 Am7 的爬音，就看你的创意组合而已啦。8分音符、16分音符，弹这里弹那里，点弦都随你，只要你喜欢就可以了。所以不要再说你的吉他没有24品就不能弹这个爬音练习，管你什么吉他，你都得弹，往死里弹。作业都给你们写好了，你们连抄作业都懒得抄，都不会抄，这又有什么办法呢？所以菜是有原因的，我以抄作业协会会长的身份命令你们，依家唔系你哋选择要唔要学呢个爬音，而系我要求你哋全部人都要识弹呢个爬音。仲未开始练嘅就即时练，弹得唔够流畅嘅就弹到流畅为止，食饭去厕所都要攞住把吉他去练，知道未？系咁啦，真系劳气啊！拜拜。